好，把 USB 口，这个 USB 口插到这上面，我们盖子拿下来的插我们先插这儿，还有一个网线要插到这个上面，然后我们要到电脑上插到这儿。USB 线跟电脑连接，这里面打开网线，网卡这里打开网络与共享中心，有一个更改适配器设置，本地连接，点右键，属性，有一个协议 Inter 协议4，双击，这里边要输入 IP 192.168.0.1。这边是0，这边是这个最后数字，除了2以外的任何数字都可以，比方说是5，这边点这个点一下，这边呢192.168.0.1，这边确认，确定。这样的话，跟电脑和刻字机切割这个切割部分是连接了。然后呢，我们要做图的时候需要安装这个软件AICS5，最好安装CS5版本，它这个属性，点右键，点属性，打开文件位置，最上面，它这个怎么不一样啊？然后往上走，打到根目录下，到根目录 CS5 的根目录，再有一个文件夹 plugins， 双击，把我们给客户的一个文件。这个就是切割软件的我们那个插件，把这个装到这个文件夹里边，在根目录 AI 的根目录下边的一个 plugins 的文件夹里边，把这个文件放进去，这个文件拍到吧？能拍到吧？拍到。然后关闭。我们一般做图在这个 AI 软件里面做。双击打开，这个人不用啊？别，我们正在拍呢，给客户的。慢。
打开，然后新建文件夹，新建一个文件夹。这个宽度改成400，因为我们那个标签纸的宽度，这个宽度我们是400的。好，这边设定一个400宽，400毫米，然后确定。然后导入一个我们要切割的文件，打开，计算机里边我看看，要抽。打一个吧。哪个？就这个吧。打开文件，打开。这里边仔细看的话，有2个，一个是这个是切割线，这个是要打印的图，这个要事先要做好。就像这个是切割线，这下边里边的是打印的图，好，这里边也是，这旁边是切割线，或者打印的图，这边也是要事先要做好切割线，然后把这个等一下啊，这边图层里边先把这个删了。这个图出来之后，先把它搞个对象，有一个下边有一个画板，再选一个适合图稿边界，就缩小了之后，我们点一个我们那个要定位的定位点，下边有这个，往下走的话有一个英文的，这个是我们的刚才那个插件里边的装上去的，这 AI 软件里边装上去的插件，把这个选第一个，然后点上，然后这个就不用管，然后点确定，出来一个黑点儿，这时候呢，我们要把切割线要删掉，切割线是这里边的这上面的切割线要删掉，因为打出来的时候切割线不能有的，切割线删掉，我操，没有，这图做的没做好啊，把这个切割线删掉，光一个线，光把线给删掉，这个切割线全部要删掉。切割线要删掉，我们这个切割线也是要删掉。切割线都删完之后，我们要切割的线删完之后，另存储为随便写个名字，
最好写成 EPS 格式的，选择 EPS， 然后这边是给你来一个打印，保存，确定。然后回去还原清除，编辑还原清除。那这时候呢，切割线又回来了，回来之后把图像删掉。这次呢，把图像全选了。这个需要懂这个软件的人过来做。删掉的话变成这样。删掉之后，光把那个切割线留着，切割线打印切割，光把这些切割线。光把这些切割线留着，能拍得到吗？模糊，看是看得到一点。光把切割线留着，这个切割线就是我们打出来的要切割的线路，在这里边有一个文件里边，刚才点那个小方点的那个小插件，选第二个。点上，选第二个，我们的切割线都出来了，要切割的线。这个呢就是要切割的数量。看这个，比方说，这个点是这么一大块，是一个文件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，这样，这里边选上数量。选上，比方说切20个，然后这个呢就是说，黑点和黑点之间的距离，然后选一个黑点的上面和这边的黑点上面。看不见。75。还是79吧，上面跟上面。79左右。79。这是黑点与黑点之间的距离，现在写上79。79毫米，单位是毫米。然后点这边。这边的话是这里边选择的是COM1，我们用网线连接的，网线连接的应该选个 network 选择，然后 OK， 这其他的都不用动 ，OK， 这样就我们那个刻字机和我们那个电脑连接了，看一下。OK， 摄像头照上。
你拍到那边。再来一次。这里。拍到了是吧？好，这样完了之后，其实是这个小黑点和我们摄像头位置有点偏的。这时候我们刚才讲的一样，要把那个纸张和那个位置要调一下，可以先切割看一下。先切看一下。不用，这个不用拍，我把它稍微调高一点。这个摁开始，你看它这个位置有点偏，就照不到中心，所以点不上那个，找不到那个中心位。这时候呢，我们需要从这儿看的话，这边是纸张边缘，然后总体看这黑点是摄像头是往那边去了，往纸张边缘方向去了，所以说把摄像头挪到纸张里边方向稍微挪一下。这样的话，我们把后边的那个压住的，要把这个压住的要打开，拉下去，然后摁着这个，摁着手，摁着这个，然后把那个后边的那个轮子稍微往纸张里边稍微移动，然后轮子抬起来的轮子那个杆儿，后边的那个杆儿要抬上去压住，然后到这里来，然后这个面板上有这个origin，然后就再摁一下 F1。OK， 这样就可以输出了。然后你再摁开始，来切割了。这样就切割部分，基本上完事儿。还有一个问题，比方说切割的位置不准，可以在机器上位置可以调，也可以在这个软件上也能调。把这个选上，全部选上，然后右键的话有一个变换、移动、旋转，就是往哪个方向偏就往哪个方向移动，还有旋转，也可以旋转左边左边高右边切的左边高右边低的话，可以旋转来调整，然后用移动来调整，可以那个线切的把跟图要切的比较一致，可以稍微调整一下的。然后切的部分已经讲完了吧，差不多。还有一个问题，比方说纸张厚度有点厚的话，可以把那个刀的纸张厚度厚，然后可以把这个刀的伸出来长度稍微多一点，不光多没用，还要这里边这个就是 focus， 这个就是能看得见吗？
focus 这个就是调整刀的压力的。这时候呢，根据这个线的方向，摁 F4，一闪一闪的时候，可以要缩小的话可以加力气稍微小一点的话，可以摁减。操，不听话。力气稍微大一点的话，可以摁加。操，操！听话，好用。就是可以加和减来调整这个刀的压力，然后 F2 这个呢，就是线掉出来了，可能。可以摁一下 Speed 是这个呢，再摁一下，行。这个30这个呢，那个切割速度，可以摁 F2，然后加减来设定那个速度的。这方面讲的差不多了 ，OK， 行。